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鱼喵的疯狂。这里是我以前创作的小说频道，可能写得很烂，但是都是我的回忆与心血。很高兴大家来到这里听我的大风起兮云飞扬有声小说漫画故事书。大风起兮云飞扬，第一章冻结的花语。冻结的花语中牵带着母爱以及泪水，花朵曾经也想自由，从母亲身旁脱落，纵使成功又得到什么？是枯萎，还是化成为土？现在是蝉儿聒噪的季节，叱咤风云的太阳在这左右视觉，被夏天摆布的血意火热沸腾，温度逐渐攀升，不知何时会熟。王彻宇在学校，纵使现在是暑假，这是升上高三的礼物。暑期辅导，上课不是困难，只是天气实在是令人受不了，加上常睡过头，可真是忙碌啊！忙着让自己清醒也是难事呢。更何况我们班上的冷气有开等于没开，还要缴电费，王彻宇连班费都要拿不出来了。这次是停留在高中的最后一个暑假，大家脑中只有考试、考试、大学、大学。大家也许是脑零件烧毁了吧，懒洋洋的，似乎没有一点动力。王彻宇拿着尺扇风，想要冷却。平常的确很努力，结果却总是不堪回首。这是一道痛苦的关卡，看不见自己的努力，只有浑身是伤的痛楚。但是王彻宇仍旧没有放弃，拼的是一点希望。现在是下午3点10分，这一节课是复习考，又是考试。坐在旁边的是王彻宇的麻吉，成绩不错，是他的目标。虽然常被吐槽，但王彻宇就是不甘心，努力的明明就比他多，彼此却相差10万8千里。有时候觉得自己根本不是读书的料。4点钟声一打，就是说再见的时候啦。舍不得交出考卷的王彻宇还在挣扎，明知道结果是一样的。和同学挥手道别之后，教室只剩下顾影自怜的王彻宇。他从小就没有兄弟，总是穷读，出生到现在还没有半个女朋友，可真成为了别人的笑柄。难道自己真的那么烂吗？心想身高好歹也有170耶，或许是自己的问题吧。已经忍受孤独这么多年，要触碰温暖还真是有点害忌。王彻宇什么都不懂，不懂爱情是什么玩意，可以吃吗？王彻宇为教室关上电灯、风扇、铁门，感觉上方都留下了热情，因为是大家的东西，余温都还在，想将他们带走，换取一点安慰。最后拉上门，阴暗的教室似乎在等待明天第一道曙光，只是不知道这道曙光会是谁开启的。反正不可能是王彻宇，因为他是迟到大王啊。傍晚了，仍然艳阳高照，将校园照得闪闪发光。王彻宇到车棚接见他的脚踏车之后，挥挥手向学校说再见，骑出了校门口。家里压力很重，爸爸只希望看到我读书，可是家中的电视、电脑每次都在跟我招手，而且又不能开冷气，有免费空调的地方，又可以安静读书的地方，当然非图书馆莫属了。每天放学我都到那边吹吹风，那里的冷气真的好凉好凉。为了学业拼死拼活的我，总是会不小心睡着。如果它开放24小时，那我肯定不会回家。到了图书馆，我惊诧了一声。最讨厌的就是我忘记今天是星期一，只要公休，我真的不知道我可以去哪里。嗨，你也在这啊？回头一看，是我的同学。
班上的资优生，他已经夺取了全校第一名头衔好几次了。我不讨厌功课比我好的人，我反而应该要很尊敬他才对。只是他的个性真的很令人厌恶，常常想，她只不过是个女生，长得也不差，但是结果总是我被羞辱，这不是一个女生该有的作为吧？你又来这里读书了，看看你，就算全图书馆被你读完也是一样的。他摆出一副不屑的神情望着我，而其实却只是在践踏我，想看看我有什么话说。但老实说，我已经习惯了，说出这种刻薄话早就已经司空见惯。要不是看她这么漂亮，我真的很想打她耳光，呼她好几巴掌。我的个性就是不会理睬狂妄的人，我对她开了一个不自然的笑容，转而严肃地刻意往她旁边潇洒晃过，顺便摆出老大的模样，想让她知道我不在乎。纵使我心中有多少不甘，离开她视线之后，我又沉落了下来。虽然她言语刻薄，却胜过我这毒瘾的孤船。有人跟我斗嘴到天亮，我也会很高兴吧，因为曾经爱上她的背影，所以希望她能回头望我一眼。但是盛气凌人的她就这么走了。不想家的我还是得回家。一回到家就感觉有些沉重。我把今天上课的内容拿出来读了一会儿，最后还是输了。是电脑磁波太强，别怪我。打开电脑开即时通已经是我的一贯动作，不过呢，每天其实都一样，还不就那样的空虚，根本就没有人留言，也没有人寄信给我。垃圾信件倒是一大堆。突然我爸回来了，但我发觉的时候已经为时已晚。他站在我旁边开始怒吼，一天到晚只会在家里混，没能力考大学就去做工。我爸身材壮硕，我还是静静听他念着比较好，以免惹来杀身之祸。整间都淹满了他的口水，不知道他念了多久。我只觉得烦，每天我读书到3更半夜，只不过他没看到而已。我累了，读腻了。我努力的血泪，原来在别人眼中只是污浊的汗水而已。我不想再如此下去了，这里我待不下去了。等他历尽丧尽，准备要回房间时，我早就坐在书桌前面看书。因为我知道，如果继续在电脑前面，那他的唠叨就永不停止。我为自己流下了泪水，或许也是家中依稀还有感情，但是我已经决定了，既然得不到自由，那我就给自己自由。人本来就自由，是我们束缚了自己。漂泊自古风流事，独立是必备的启程。不断为自己找借口，更不敢肯定自己的答案。我摸索着琐碎，看看该准备些什么。零钱筒也只剩下几百块了。做人做事都一样，要认真，不认真老板会雇佣你吗？这是我老爸，他竟然又从房间冲出来咒骂我，手指还不断指着我，面红耳赤地追问我到底有没有听到，还频频将口水顺势溅出，吐得我满脸都是。我的眼睛虽然注视着他，却犹似肚子饿，眼神中的光线微弱，大概是敌方的凶神恶煞一一噬尽我方军队。我早已没有了力气。我问自己为什么不回应，让他尽情痛宰我呢？因为我知道只要顶嘴，他就会恼羞成怒，变本加厉，最后痛苦的永远是我自己。与他根本没有容纳彼此的鸿沟。这些基本常识我会不懂吗？我听都听烦了，我已经忍受好多年了。
豁出去的时刻到了吧？好，从今我不会在家里混了。我对他摆了邪恶的眼神，便向大门冲了出去。从来不会回嘴，现在也是。这不是顶嘴，也不是闹脾气，而是道尽千古恨，坚毅的实行。我爸是不会低头的，尤其在战场上，最后一眼也不曾软弱过，眼神尖锐，没有一丝渴望与挽留。穿过我耳际的，却是无尽的尖酸。有种你就不要给我回来！纵使霓虹灯不停闪烁，我眼前却只有黑暗。我在怄气吗？我是认真的吗？天空散发着潮湿的气息，酝酿着泪水。我设法挥去，可惜鼻子真的太酸太酸，是止不住的波涛汹涌与失落。它们夹带着海水，盐分浓度高的吓人，只是不知道为什么对鼻子而言却是酸狠。这场雨是为我而下的吗？味道又臭又腥，我拼命奔跑着，想让雨水冲淡一切。拖鞋在地上受尽委屈，而衣服却层层滴着泪水。眼前只有一片黑暗，不知不觉已经没有了感觉。就在我迷茫之际，往我过去的随身硬碟随之一看，发现我过去其实也做了很多的文字作品。我国中、高中、大学其实都有在写小说，虽然有时候写的多或少，但是也完成了蛮多的作品。像是《星之药》这个奇幻故事，一个章节差不多就有6000到1万个字，所以一本书一集差不多就10章，就有6万到10万个字。你看我写了4集，奇幻小说我写了4集，虽然第4集之后就没有写完。那我也有写了一些像是校园爱情小说之类的，也是写了1本，而且我记得我还有送去出版社审稿，虽然最后没有完成，但每一部其实都是我的回忆啊。看一下，第1集的第1章就有8000多个字了。我以前写小说是因为当时校园小说就是在学校偷看小说的这个行为是很盛行的，在当时很多人都会去小说店借一些小说，在学校或在课堂上偷看。那其实这都是过去的回忆，现在小说商或出版社很多都知道纸本的小说已经不会再有很多人看，现在都是走网络或者是线上或有声小说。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会转成有声小说给大家看。你可以看到像这个《星之药》，我最后的更新时间，你看就知道，在2011年、2013年，对不对？大风起，细云飞扬，我这部作品也是在2011年。这个2011年应该是我最后备份到随身硬碟的时间，并不是创作时间。我创作时间绝对是2009、2010、2010，一定是。我记得当时大概写了1-2年有，大学也写了一阵子，所以这些作品其实在我心里跟眼里，我现在看到都是充满回忆。如果有机会，一定会把它们呈现给观众。那就算没有点阅率，没有人要看，它都是在我人生中自己亲自写的、亲自写出来的心血。